儿童益智玩具乐园，拖拉机司机载运着木头，准备去工厂。他行驶在沙地上，满满一车的木头。糟糕！拖拉机的轮胎好像发生了故障，掉落了。司机赶紧下来查看，旁边有一辆绿色的拖拉机也在行驶。他来到了故障拖拉机旁边，司机跟他说了一下事情的经过。绿色拖拉机要帮忙运输，帮他把木头载运到工厂。一辆拖吊车开了过来，拖吊车司机下车查看，将木板放下来，拉长了吊钩。吊钩的另外一端绑在拖拉机车身上，慢慢的拉动。司机帮忙把轮胎拿上去，放置好。载运着故障拖拉机去维修厂修理。好，我们把拖拉机卸下来，将轮胎重新安装上去，拿出我们的榔头进行敲打。还有扳手，将螺丝固定安装上去，接着使用螺丝刀拧紧螺丝，成功修好了这一辆拖拉机玩具。司机开动着它继续出发。另外一边，工人们把木头卸下来。益智玩具乐园就到此，再见。